台湾台铁企业工会的宜兰分会酝酿清明连假期间依法休假，由于台铁局为了落实周休二日，计划推动四轮三班新制，不过却引发基层员工不满，强调如果无法加班，每个月平均收入恐短少8000到10000元。为了争取权益，将发动国定假日拒绝加班运动，目前已有上百人递出假单，预估约230人响应，清明连假疏运恐大受影响。台铁企业工会宜兰分会不满台铁局单方面砍加班，协商没共识，却计划强推四轮三班新制。原本两轮一例隔周休，分成日夜班，但如果改成四轮三班，加班费平均恐少8000到10000。为争取权益，酝酿清明连假，依法休假。礼拜六不让我加呢，那国定假日我也不加了。要求我所有的这些车站的会员嘛，这几天的国定假日不同意加班。你本来就要遵守协商约定，是你先毁约背信，不是我工会今天故意跟你捣蛋。台铁企业工会宜兰分会理事长吴俊毅痛批交通部以及台铁局为了节省经费，违反过去两年议约的劳资协议，强调目前已超过百人递出假单，其中包含多位的站长、票务人员、列车长等，预计约230人响应，届时不止宜兰站双溪站闹空城，恐间接影响东北部29个车站。是不支持啊，因为我家住比较偏远，到台北这边来的话必须要搭火车，都停班的话会造成很大的困扰。也同意啊，他现在没加班费，那就休假是合情合理啊。台铁企业工会总会理事长陈世杰表示，尊重宜兰分会联署，但希望完成请假程序，并强调目前四轮三班还没有正式启动，不建议发起行动。四轮三班这个问题，工会没有同意的话，它是不可能实施的。会员想在国定假日不出钱，那我们得尊重。对此，台铁低调不愿正面回应，但私下表示已经对清明连假车班进行完整的规划，会确保列车正常行驶，完成疏运工作。记者黄略、陈昌维台北报道。